老公，干什么？你干什么啊？你在干什么呢？哎呀妈，这空调吹的真凉快，吹完前胸，吹后背。给你按按。哎，舒坦，哎，这舒坦，哎，太美了。哎，有点累了，坐着歇会儿。坐着给你按，怎么样？哎，太好了。有点累了，躺会儿。啊，不要太窄吧了，咱别。啊。上这块躺，别太窄吧。来来来，快点！我都给你看，我给你捶半天，我胳膊酸了，我需要躺着休息一会儿。太挤了，这空调太凉，你身体不行。凉，我可以，我可以这样。不行不行，我热。啊。我热。你热，你不用盖呀。不行。我盖。凝固了不就我就不就盖上了，我就盖上行了。哎呀，你上这屋多好，你看多凉，这空调我打的最低的温度。没事没事，我歇会儿，我累了。哎呀，你别急了，就这么大点地方，你看让我好好风凉风凉啊，啊。来来来来，你这天天开空调，你这都一夏天了，你在这屋。对呀，那就是热，你还不行，你开空调你还受不了。完了之后没办法，我就自己在这屋了，开空调。我忍忍吧，我。啊，不行不行，那身体要紧，身。我盖被。不行，那女的不能凉着啊啊啊！上这屋。没事，我看，不盖被也不凉，今天还行。啊，不凉凉凉凉凉啊！上这屋，那对身体不好啊。没事没事。啊，不行不行。来起，快点，让个地方。不行，你上来我热呀！完了之后，你这不行。你上这屋躺，上这屋躺，听话，上屋躺，哎呀，这舒服。我上里边。哎呀，挤呀，哎呀呀呀呀，太挤了，太挤了，哎呀，太挤了，哎呀，外面太挤了。不是，你这都一夏天了，在这屋了，现在都上秋了，上秋了，天凉快了。立冬，立冬就好，立冬就过去了，你上这屋睡吧，早睡早起，身体好。困了，我再给你揉揉肩。哎，好没好？哎，舒服啊！几点了？哎呀，上这睡觉了。上这屋睡。来来。这床太窄了，太热。哎呀，热，我太热。上这屋睡啊。开空调热是吧？你不行，你身体不行，开空调太凉了，你都受不了。我盖被，盖被。盖被不行，这反正凉。那我拿个厚被。那不行，你这么的窄，弄个厚被，完了之后我不就该热了吗？上屋。你是不是脑残？你是不是有病？你干什么？这又生气？你看为了你小，你看看，怕你凉了，你还生气，真是。哎，女人啊，总是小心点。